实际上五欲六尘享受可不可以？可以，这为什么不可以呢？你享受在这个里面呢，不起分别，不起执着就对了。你享受的时候，它起分别，起执着，起情无欲，那就坏了。如果你受用，没有这个念头，没有分别，没有执着，没有起心动念，那你的受用就是诸佛如来的受用。给诸位说，诸佛如来十报庄严土，那就是这个受用。十报庄严土里面的人，有受用，没有分别，没有执着，没有起心，没动念。一大师因缘是《法华经》上讲的。诸佛世尊唯以一大师因缘故出现于世，唯以佛智之见示悟众生。这一大师因缘在《法华经》上一句话，开示悟如佛智之见，设方诸佛菩萨到我们这个世间来应化，为什么？就为这桩事情。因为佛智佛见是一切众生本来有的，所以佛不度众生啊。佛给你什么？佛什么也没给你啊，是你自己本有的。本有的你迷了，你不得受用了你在迷惑颠倒，在搞六道轮回过这么凄惨苦难的日子佛来点化你啊，你有佛智佛见，你本来是佛你迷了，迷了自信所以佛对众生只能做到两个字，开示这两个字用什么手段来完成呢？身行言教，身行是事所以事是做样子给你看嘛。言教是言说，佛教化众生是以事为重要的方法，言不足，事之不足，先做出样子给你看，你看了之后让你的人感动体悟，看了之后感动了不甚明了，你再去问，问的时候给你解释。佛先做出来呀，佛为什么要示现苦行僧？三一一波。树下一宿，日中一时，这是干什么？这什么意思？我们学了这么多年的时候，我们意思懂了，叫人什么？放下了，放下就回归自信了。你为什么不这个迷的呢？就是因为你有自私自利，你有贪嗔痴慢你贪爱五欲六尘的享受你搞这些东西这就迷了实际上五欲六尘享受可不可以？可以，这为什么不可以呢？你享受在这个里面呢，不起分别，不起执着就对了。你享受的时候，它起分别，起执着，起情无欲，那就坏了。
啊，它这个里头产生了许多副作用，啊，这就造孽了，啊，产生这么多这些东西，这些东西就又惹来的果报了，这不善的因，这不善的果啊，六道三途，啊，诸位要晓得，六道三途没有，自性里头没有，本来没有，现在有没有？现在还是没有。他跟你讲，你就不相信；你说现在有，你相信；啊，跟你说现在没有，你不相信。啊，在佛菩萨心目当中是真没有，不是假的。啊，当相皆空，了不可得，他哪里会有呢？啊，那个。佛经上常说，凡所有相，皆是虚妄。啊，《大般若经》，我们总结起来讲，六百卷《大般若经》讲什么？就讲四句话：一切法无所有，毕竟空，不可得。就这四句话，释迦牟尼佛讲了22年。告诉我们事实真相是这样的。啊，你不了解事实真相，你执着以为真有，错了。啊，在这些境界里面，虚幻的境界里头，你起了控制的念头，你起了占有的念头，错了，那你就造罪业了。啊，如果你受用没有这个念头，没有分别，没有执着，没有起心动念，那你的受用就是诸佛如来的受用。啊，给诸位说，诸佛如来十报庄严土，那就是这个受用。十报庄严土里面的人，有受用，没有分别，没有执着，没有起心，没动念。啊，那叫真享受啊，那叫极乐世界啊。不起心不动念的。啊，所以那个享受他一点妨碍都没有。没起心动念。啊，我们今天的享受里头起心动念分别执着。啊，麻烦在此地。啊，所以说没有轮回，把它制造出轮回出来了。啊，轮回是卧梦啊。你睡觉本来没有梦啊，啊，天天做卧梦。啊，这卧梦是你自己制造的，不是别人给你的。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